楚阳，我回来了。这么黑，怎么不开灯？讨厌！呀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既然你看到了，我就不瞒你了。我爱的人一直都是小小，我根本不爱你。姐姐，我说过了，柳家的一切都是我的，楚阳也是我的。哼，你就认命吧，跟我争的后果可是很严重的。从始至终，他就是玩玩你。你干得不错，过两天我就带你回家，正式宣布你是我男朋友。董楚阳，你记得你当初对我说过的誓言吗？你敢违背誓言，你就不怕被雷劈吗？姐姐，你是不是太幼稚了？都什么年代了，还誓言，还被雷劈？我知道姐姐喜欢童楚阳，接受不了这个事实啊。可谁叫他是我看上的男人呢？姐姐还是另觅良人吧，或许妹妹心情好，就放你一马呢。好想吐！你可真是好样的！你给我记住了，我柳家不是你高攀得起的。今时今日，你妄想攀上柳小小，便能够得到柳家的东西，只怕你无福消受。这张嘴脸，居然是我曾经深爱的人。好想杀了他们，但我现在唯一能做的只是离开这个令人作呕的房间，我亲手布置的房间。好想笑。大小姐的身子没有大碍，不过是受了凉，这才一直昏迷不醒。按照这个方子每日服用，醒来只是早晚的事情。谁？这是什么？胃药吗？好苦。劳烦曹太医了，巧儿，送曹太医出去。太医，巧儿，这两人是谁？古色古香，美人屏风，红梨木的窗柩，精致的玉器和陶瓷花瓶。什么？这是哪里？难道因为童楚阳那个渣男，我穿越了不成？啊，大小姐，你醒了，芳菲姐姐不知道该多么高兴呢。小姐身子哪里不舒服？快告诉陶妈妈。我想喝水。陶妈妈，大小姐怎么样了？